吾尔阿訇在中国集中营被杀，东突厥斯坦有一名阿訇在中国集中营酷刑而死。据最新消息，乌鲁木齐大巴扎清真寺阿訇阿卜杜克勒木大毛拉在中国警察的酷刑中死亡。据悉，阿卜杜勒克木大毛拉几个月前被带走，但是拘留的原因和地点尚未清楚。中国允许2000名哈萨克人离开。据报道，中国允许2000名哈萨克人放弃中国国籍并离开本国。这一消息得到了哈萨克斯坦外交部的证实。舆论认为，北京这样做的原因可能是感受到了国际社会对其打压东突厥斯坦穆斯林人士的强烈抵制情绪。哈萨克斯坦外交部表示，这些人抵达该国后可以申请哈萨克斯坦国籍或永久居住权。好党为东突厥斯坦行动起来！一群为东突厥斯坦自由而出发的维吾尔人，在土耳其好党伊兹密尔委员会受到热烈欢迎。好党伊兹密尔委员会周三举行了有关东突厥斯坦的发布会。好党伊兹密尔委员会主席在会议上发表讲话。与此同时，埃斯吉谢尔文化和团结协会主席发表一份声明，对中国在东突厥斯坦的压迫表示抗议。中美贸易谈判结束，为期3天的中美贸易谈判已结束。谈判结束后，两国官员发出了积极的信息。据报道，有关谈判内容的细节即将公布。美国农业部负责商务和外交事务的副部长特德·麦金尼评论说：“这次谈判对我们有利。”麦加的大清真寺遭到数千只黑蟋蟀的袭击。位于沙特阿拉伯麦加市的近斯及其周围地区遭到了蝗虫和蟑螂的袭击。对于包围包括天房在内的城市各地的蟑螂，当局已开始广泛的进行清洁工作。麦加市总秘书长说，环保团队已开始致力于销毁遍布清真寺的昆虫。由于本周一发生的这个不同寻常的事故，近寺的一些部分被关闭。